在我和姐姐在医院带姐姐去做检查，因为前几天拍照了，拿药回家吃药，吃了1个星期了都没有好多。上次拍的是X光片，今天是拍 CT 片。刚刚问我爸，我爸说：“哎，拍 CT 飞是拍什么？不是记得我拍 CT 脑吗？我们这里没有那么普遍拍这个 CT 好像。”收费了，还算价值还算可以吧？可以100多。100多。在中国要200-300。哦。现在我们去问医生，医生带我们去检查哈。现在我们跟着医生去做拍 CT。这是我们医院环境，大家还记得这条路吗？这条路就是以前我和姐姐带老四住院的路。哪里了？我跟姐姐迷路了，她去做了检查，然后我走拍视频拍，跟她迷路了，不知道现在她在哪里，就坐在这里等她吧。我姐姐已经检查好了，医生开单，现在在拿药。我拿好药了，现在顺便去看一下爷爷。爷爷住院在这里，2天没去看他了。我有好几天没有去看了。到了，从1楼转到3楼征求课。应该去卫生了吧？爷爷没在房间里面。来，爷爷在这里。你有过呀？这刚刚去卫生间回来。你们看可以走了，看来针灸效果还是蛮好的。Ông đấy đừng điện thoại。爷爷那个脚可能刚刚走路走有点多，刚刚表弟说走到那个儿科那边去了，从这里走到儿科还蛮远的。那个脚提不起来。不懂。就nằm xuống bế ông đi, mày bế ông đi。他用方言来说话，所以我们都不懂。ông tự đỡ ông rồi ngồi chân mệt quá走太多。大家看，这是我表弟小月姐，然后爷爷也睡觉了。哎，小月姐，你来，小月姐，真的睡着了呀？不知道他来这里是来看爷爷的，还是来睡觉的呀？可能是太累了。哎，好凶啊！起床了，去吃午饭啦。怎么不吃了？累吗？他给爷爷按摩了一会儿，现在爷爷睡觉了，他也很累，所以呀躺着睡着了，辛苦了，回家1个月瘦了好几斤。刚看完爷爷，我们现在回家吃点东西去。我们这里很少人接触到拍 CT， 我今天下来，我爸都不知道还有拍 CT 片的，他只知道会拍鸡脑的。然后我做了检查，100多块钱，57万左右，哪里要50万？他们说我这个是嗓子痛，不是肺部问题。如果吃药没见好，近期过2天再下去做那个看一下喉咙科的那个问题。好烦啊，快1个月了没见好。老妹啊，ăn gì em ơi？吃下江豆腐米粉。好吧，行。家里面中午已经吃了饭了，我就吃别的。回去然后我天天骑摩托车，到处骑摩托车。阿妹带我来吃东西了，今天是越南特色菜啊，我也不知道它叫什么，让阿妹教大家怎么吃。我们现在可以吃生菜的。越南不管去哪里吃饭，好像都有生菜。味道也可以，但是这个沙姜不好吃，无它特色。哦，是很普通的。这一桌慢慢吃。这个小面是这个的灵魂。全场阿青买单，关键时刻又听不见了。咋样？可以吗？
我用行动来表达。在中国4年，没吃过越南东西。今天你把你4年没吃越南东西都想吃一次吗？不拍了，不拍了，我要吃饭了，不然一会他吃完了我就没有了。嘿嘿嘿。这个小东西，都说好带他姐是来吃饭，让他拍个短视频。他说不吃不吃的，我姐要吃完了，我一口都还没唠叨。我这教你吃，你应该没有吃过这个。跟那个春卷一样吧，全部调料选一遍，然后加点这个肉沾，还不是一个样吗？有区别吗？得吧你，打住，你给我包吧，我吃。我安妹最好了，谢谢宝贝，来给我吧。哦，真给啊，谢谢。ăn thảo đấy nhỉ? Thôi ăn đi, nào, ăn đi. Ăn trước đi. Dạ. 我就知道，这样的东西。一直在这里按手机，不知道是不是有男朋友来了。闺蜜、朋友约去喝咖啡。哦，吃饭啦？那么多？好了，浪费食物对不对？反正是我给钱的，不是你给的。对，你有钱自己给呀，用谁的钱给谁？什么？你用谁的钱给钱？我的钱呀，在我手里的钱是谁的钱？拿着我的钱就请我的客，他还好意思反正我给的钱。快点，回来说一下，我回越南也1个月了，咳嗽还是没有好转，不知道国内的朋友阳康后多久就痊愈呢？我爸爸妈妈也是很担心，所以一直催我去看病。然后很多网友也说我要不去拍个 CT 片看一下。上次拿了药时，我觉得效果也不太明显，还那么贵，那么多钱，不知道这次会怎么样。这次呢，拍 CT 片的价格就是57万越南盾，170元人民币，拿药是50万，150块左右。我现在买药像不要钱似的，家里面柜着呢，各种药堆在那里，又用不上，还花钱买放在那里，看着肉疼。都说了，看症状治病，所以那现在我以后不知道怎么用了。哎，都是钱呐，要是有1毛就给省了不少了。每次进医院就花那么多钱，感觉现在就像流水似的。大家懂我意思吗？我表达的明显吗？哎，完蛋了，这次回家把老本都花光了，回中国买车票都买不起了。开个玩笑哈，不要认真了大家。我在越南就花了点买药的钱而已，别的都是我父母出钱的，就是我吃喝的呀，都是他们的。住在自己成长的地方啊，就是不一样。就算嫁人了，还是喜欢当父母的小绵羊。我这几天得抓紧看病治疗，然后好好陪我爸妈学玩具，因为我准备回中国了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了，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一期见，拜拜。